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29，诗篇62篇8节安尼讲：万民啊，就不时倚靠伊，对伊吐露恁的心情。上帝是咱的避难所。三甲来祈祷，做阮避难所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阮坚固的营座，你是阮坚固的石盘。主啊，对敌攻击的时，你用坚固的城墙保护阮；灾害临到的时，你伸出实骨慰慰阮。主啊，若是阮要唱歌学乐你的快乐，逐时刻要大声学乐你的慈爱，因为你捌做阮的关台，伫患难的日做阮逃闪的所在。主啊，阮要求救你的名。主啊，阮对你哀求，因为你是阮逃闪的所在。主啊，伫活人的地，你是阮的基业。主啊，阮要不时倚靠你，对你吐露阮的心情，因为你是阮的避难所。阮要秘伫你内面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